嘉尔，生日快乐！你又长大了一岁，真是太令人开心这件事情。但是不管你长到几岁，你一定要跟现在一样，永葆那个初衷，跟永远带给大家开心。因为只要有你在的地方，都会有很多很多的欢乐。你就是那一颗最最闪耀的星。但是在给大家快乐的同时，你一定要对自己也要很好，要保护自己然后让自己慢慢实现自己的每一个梦想跟愿望。在这边祝福你生日快乐，永远幸福美满。我是你的真兄弟。